欢迎回到 FM 九八点一 News 九八音乐五四三节目，我是马世芳。今天在现场的特别来宾是1976这个乐团呢，刚刚发行了最新的创作专辑《不合时宜》，这是一张非常厉害的创作专辑，也是今年2009年快要过完了。我自己心目中今年我听到最喜欢的本土创作专辑之一。那么今天1976难得全员到齐在我们的录音间，所以当然就要邀他们带着器材来现场。我其实之前跟阿凯在讲的时候就说，你们器材都搬来没关系啊，我们看要怎么玩都可以。今天的这个阵容到了现场，我一看发现完全超乎我想象呢。今天有三把木吉他跟一台电子鼓。这个编制是你们怎么研发出来的？阿凯先给我们稍微讲解一下好不好？好，这是去年就有研发出来的这个编制，因为我们跑很多其实没有办法做 full band 的地方，像书店啊，对，像路上，所以就用这样不插电的形式哦。对，那当然阿凯主要负责节奏吉他嘛，刷刷刷刷扣，然后大麻是全能吉他手，然后子乔也弹一把木吉他，但子乔本来是贝斯手，所以你弹的方式会比较像贝斯，对不对？我有些歌有 solo 的部分，就 OK， 很自然的可以这样弹出来。很自然的可以弹出来，所以待会大家耳朵要竖直的听啊，哪个部分是大麻，哪个部分是子乔。那大师兄的这个电子鼓很可爱，对，就是这个声音。来，再多一点，再来一下。对，这个就不用把整套鼓背在背上，可以放在随身包包里面，可以创造出一些很有趣的声音、哦。今天他就放在包包里，没错，就背来了。那还可以打碟。所以接下来的这段节目呢，要交给76在6698的录音室，要来一段空中现场的演出。我们刚刚为了调出一个平衡的音场，花了不少的功夫，相信可以让大家在接下来的这一小段时间里面听到76的实力哦。那我也不知道说76今天准备要在现场唱什么歌，不过我好像有感觉到会有些惊喜的样子。我们还是让他们自己告诉我们好了。好，要先唱什么？第一首歌是《世界尽头》，《世界尽头》就是这张专辑的开场曲。是 OK， 我们把现场交给1976。好像自己记得，自己就是什么，不如一起离开这片森林，航行在我们未曾造访的海，航行浪子就让人安心，安心的笑笑的像个小孩，让风带领我们远远离开，远远离开，在世界的尽头也许会有些风浪，每一次去捕捉，所以我不撒网。你太过从容，不免担心我的迷惘，其实我的迷惘最写在我脸上。在感到害怕，现在的你是不是开心航行在我们未曾造访的海，航行两次就让人安心，安心的笑笑的像个小孩，让风带领我们远远离开，远远离开，在世界的尽头也许会有些风浪，每一次去捕捉，所以我不撒网。你太过从容，不免担心我的迷惘，
淋湿在我脸上。现在我脸上，想不起来上次记忆的激情叫你是什么，不如一起离开这片森林，航行在我们未曾造访的海，航行浪子就让人安心，安心的笑笑的像个小孩，让风带领我们远远离开，远远离开。